这是梅娟去士林华龙早市买的鱼卵，梅娟要把它做成鱼卵沙拉。这个鱼卵算是熟的，为了要做鱼卵沙拉，我还是要再煎过。这是蒜筋的，这三个是300元，算是蛮贵的，但是比那种路边摊外面叫那种一份一份的那种便宜。外面那个路边摊一份一份，少少分量就是非常的贵，所以自己买来煎比较划算。我已经帮它洗过晾干了，晾干下去煎才不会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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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喷的到处都是。等一下，我会下锅下去煎它。梅娟现在要开始来煎鱼卵，要来开火了。鼎啊，内底有水分，要甲伊吹落干，才袂放油的时阵哔哔哔哔。煎时嘛，顺续啊，互伊较吹较大，烘较大。落油的时阵，才袂安尼哔哔哔哔。现在要来下油了。油温差不多可以了，我现在要来下鱼卵。三个鱼卵不同大小，所以较细可能较紧煎好。油温看起来不是很热，所以把它开大一点。然后这个盘子等一下要装鱼卵，所以先铺一层纸。可以吸油，所以先铺好了，先放在旁边，差不多可以翻面。这个鱼卵就是使用煎的，所以非常的快。煎鱼卵是真简单的代志。
稍微再翻一下面看一下它的熟度啊。还不够黄，所以再翻回来。随时都可以翻面，我一定要煎真切。这个小的差不多可以了，要来把它装起来。随时可以再翻面。这个也可以装起来，现在要来关火了，应该差不多了，就先这样。已经装好了，等一下等它凉再来切片，做成鱼卵沙拉。鱼卵差不多凉了，等一下要来切片，切片完以后就淋上这个沙拉，跟旁边挤一点 wasabi， 然后把它冰起来，隔天再吃，就是非常的好吃。现在要把鱼卵给切片。用斜切的方式切片，我家的刀不是很利，所以不是很好切。把它摆好。然后再放上去，
那个鱼卵不连，就是有两片，一片有两边，所以会分开。我家倒是真的很蹲，就蹲呢，就拍切嘞。我这刀子真的炖到切起来拢会稀烂糊糊糊。鱼卵本身就是不结实，所以切起来糊糊。摆盘摆好，最后一个步骤就是要来挤沙拉了。有点急性子，这边有空洞，再急条了。这边也可以再急条，急多一点。然后旁边再加一点 wasabi 下去。这样就完成了，这样把它用保鲜膜包起来，封起来，可能会去影响到那个沙拉。已经用保鲜膜包起来了，然后把它冰起来，明天享用就非常好吃哦。结束。